大家好，比特币最近被华尔街这帮混蛋玩死了。外资机构17号、18号买了2天，19号利好公布完，现在不买，昨天就下跌。反正之前买的或者是做多的利润，我是继续在好斗。比特币有可能目前还是在盘整洗盘，为了后面更疯狂的上涨，或者是有没有可能今天就上涨？因为有一个大佬是在暗示，美联储有可能下一步会 QE。那等下来分享一些观点和图表。国语很烂，感谢点赞，或者新粉丝也可以加入我们 Discord 交易圈。另外，如果你正在考虑交易加密货币，我个人是选择使用 OKX 交易所，它是全球最大的加密货币交易所之一，而且业界公认客户资产储备是最高的。视频下方有我的 OKX 邀请注册链接。我们先来看一下2-3天之前的视频，也是一直在提醒。最近的焦点有可能要去关注美联储的那个资产负债表，它到底后面会不会开启 QE？ 这一次是放缓，就是缩减资产负债表的规模，所以短期有一个利好，就是这一根 K 线上涨，但是昨天又下跌哦。那我们来看一下，就是最近外资机构、比特币 ETF 他们的动向，我感觉可能也是内幕人士有得到消息。19号的时候，当时是公布美联储的那个决议，也就是20号凌晨的时候。那么看一下之前呢，17号、18号，外资机构是买了2亿，买了2亿，19号就不买了。所以有没有可能这些华尔街混蛋，他们也是有内幕消息，早就知道美联储有可能会公布，包括前几天的视频不是有跟大家提到。有些外资机构的预测感觉是非常的准。然后我们再回到比特币日线的图表，17号、18号，也就是这2天的低点。然后可能就是有消息哦，19号的那一个资产负债表缩表的规模放缓，包括链上金鱼的数据，我们看一下，3月20号持有100枚以上金鱼钱包的地址，现在也没买哦，昨天就一根下跌。所以我们来看一下，也就是最近的行情，短线一直判断有可能它就是箱体区间的盘整啊。那一根下跌，我们看一下之前有提到的一个压力位 86K， 其实已经过了，但是还有一个阻力是在 90K 附近啊。或者是我们来比对一下，就是这个位置为什么盘整，估计可能是时间不够啊。因为我们可以观察一下比特币在上一波74K 或者是这几个70K 的高点，比特币在10万美金以上这个位置的高点，如果比对成当时的这个区间，后面比特币洗盘到58000美金下方的几个区间，它这个位置是连续挖了几个低点的位置，比特币它还是在这个区间里面盘整，盘整到位以后，后面比特币价格开始上涨。所以我们看一下，如果上一次的这个低点或者是这个低点有没有可能现在很像这2个低点的位置？如果你要操作，那我的观点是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周线的这一个恐慌与贪婪指数，世界上最有意义的一个资产。我个人认为我的观点是我们尽量利用它下跌的时候，比如之前也是跟朋友们计划8万以下的比特币你可以继续买，它这一个恐慌与贪婪指数是破天荒的来到接近20的一个区间，前面在53K， 当时这个位置也有买，不过它后面又跌到这个4万9。我们可以看一下恐慌与贪婪指数，为什么就是在这个区间它是连续有3次，1次、2次，或者是3次、4次、5次、6次，时间就是在这个位置，时间只要盘整到位，或者是3个低点的位置，就类似一个头肩底的结构，后面比特币价格最终上涨。或者是我们来看一下，也就是这几天的一则消息我们可以看一下纳斯达克，世界上最大的一个金融市场，它现在都受到比特币加密货币的影响，现在要开启全天候的交易，所以这一个东西已经在影响全世界，影响世界上最大的一个金融市场。那我们试着想一想现在的人们谁还去用那个现金？如果我们手机、微信或者是支付宝也好，你扫的那一个东西，它如果替代掉一个东西，将来有没有可能人们扫的有可能就是加密货币、稳定币也好，
或者是比特币也罢，因为身边现在就有看到很多人交易，他已经不用那一个法币，就是用这些加密货币。所以现在全球最大的经济体美国都在拥抱比特币或者是储备比特币，就连全世界最大的金融市场都受到影响，或者是他们也是要跟上时代的趋势。那我的观点，我们身为普通的散户也要跟上时代的趋势，就是加密货币。然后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则报道，因为最近很多朋友经常私信我，比如说比特币会不会再跌破之前8万美金或者是7万6左右的低点，包括狗狗币、以太坊也好。那么来看一下这一则消息哦，新在王他是有提到一个观点，就是目前美国的衰退有可能性是在上升哦。他这边有提到一个范围哦，大约是在50%到56%，可能高于普遍的一个预期哦。而且他是有提到哦，预计美联储如果要控制住2%的一个 inflation 通胀，可能这一个目标是很难实现啊。而且他是有提到另外一个更重要的观点，就是前面有聊到的，如果真的经济衰退的情况下，他这边是有暗示啊，就是当前的情况有可能会导致美联储会重启 QE， 而且他是有预计哦，这边有提到一个时间，就是2025年，不排除6到7月份有可能会开始降息。所以我们再回到比特币周线的这张图表，我们要重点聊一下那一个 QE 啊，因为我们记得之前美联储 QE 当时是在2020年的这个位置，美联储开始 QE， 也就是资产负债表从4万亿规模到顶峰的时候，比特币当时也是一直涨啊，顶峰的时候美联储的资产负债表是接近9万亿的规模。那么要想一下，之前也是有很多朋友提过，放缓或者是暂停 QT 很简单，但是要重启 QE 不是一件简单的事情。所以我是在思考，如果真的会重启 QE， 有没有可能会不会是什么黑天鹅事件，就类似当时的这个位置黑天鹅事件，或者是最近的那个关税。有一些经济学家也是有提到，感觉这一次衰退是很奇怪啊，有没有可能衰退它是设计好的，就是为了那些财团在低点的位置买入更多的筹码，就是那些财团有可能是为了获得更多的筹码。比如之前在高位的时候，特朗普发的那个币，他不是得到了很多资金嘛？那可能这一次跌下来，包括其他的财团，或者是包括美股那边价格跌下来，就是利用这些事件下跌低点的位置。我是希望朋友们你尽量不要去恐慌，这个位置比特币很多朋友问我会不会再往下跌，我的观点有可能只是在这个区间盘整，或者是坏一点的情况，之前有提到了，就是这个区间的高点。然后我们来看一下比特币周线的另外这一张下方很传奇的这个哈希瑞本指标，我们看一下，有朋友也是让我多跟踪哦。现在它周线里面这一个指标目前还是红色的，没有像之前出现这个蓝色的信号。那我们可以看一下，出现蓝色信号，它一般会有一些什么情况哦？我们可以看一下，之前它在这个位置出现红色信号以后，比特币它其实整个区间都是在箱体盘整啊，所以有可能目前的位置我们看一下出现了红色的信号，它目前才1周2周。那我们可以看一下之前的一些低点的位置，它也是利用一些黑天鹅事件，比如当时跌到 49K， 就是全世界的新闻都在报道美国那边经济衰退，美国的失业率上升，以及我们可以看一下当时硅谷银行崩盘的低点。其实很多重要的低点都是有可能是不是设计好的，包括这一次有没有可能就是设计好的衰退。所以我们来看一下，就现在的比特币自跌到这个上升趋势线，那我的观点，我们尽量观察吧。最近我不知道他会不会再设计什么事件，或者是这几天特朗普也是在督促美联储应该要赶快降息哦，有可能就是他们也是看到是不是最近的经济有问题。那我的观点，我们先观察吧。估计那一些大资金或者是大机构，有可能也是在等比特币这个位置是不是继续在盘整，只要时间盘整到位，后面有可能还是会继续爆发。最后感谢大家收看，对我们